貓係多偶動物，強強、美美亦唔例外。強強，同姓，生於1974年，來自甘肅白水江，1980年搬家至成都動物園。美美，雌性，生於1972年，來自四川省美姑縣，1975年被送到成洞。強強、美美恩恩愛愛，生咗7胎，成活記仔叫做容生、錦錦、川川、慶慶、成成、刀刀。美美仲有2個女，晶晶冇成活，容斌終身冇仔女。強強同白梅記3仔皆夭折，同蟲蟲記2仔都夭折，同珍珍記4仔都夭折。強強同青青有3仔夭折，只有女兒蓉蓉活至成年，蓉蓉終身無生育。強強同楠楠亦有2個女，希希有仔女，但希希仔全部夭折，祝女終身無生育。喺現今記圈養大熊貓之中，凡係美美記後代都必然係強強記後代，反之亦然。強強家族同美美家族融為一體，永不分離。